那里有位神医，能医治很多顽疾。我们现在去找他，也许能治好二哥。太棒了！那这样，二阿哥就有救了。我们现在就去吧。好。好。淑媛，你们也是偷跑出宫的？我们是出来为二阿哥查案的。那他说，你查到什么没有？ 最近二阿哥身边一直煎药的近身太监失踪了，我觉得很蹊跷，就出宫来查探。我查探到这太监一家子都被灭门了，怎么会家族被灭门呢？据说这太监慌忙逃跑，不知去向了。可曾见过？从来都没有见过这些东西。对啊，我觉得这两样东西一定和太子施染重病有关，但是却不知道从何查起。那这样吧，我一会儿带你去个好地方。什么地方？ 过来啊！这就是你说的好地方。对呀，我娘说不让我来这烟花巷柳之地。反正都穿成这样了，人家也看不出来。再说，我们是过来查案的。见过八阿哥。南平姑娘，这两位小姐是？小姐。她们虽然着装男装， 但是一看就是明媒皓齿的姑娘。你倒是越发会看人了。和你相识多年，这点眼力还是有的。哦，我来介绍一下，这位是年淑媛，公主陪读。这位是姚君，就是我上次跟你说的。
宫中宫女，这位是南平姑娘，我们相识多年。南平姑娘，这位便是名震京城的第一才女，今日一见，果然气质非凡。南平姑娘过奖了，这位就是上次你跟我提起的那位姑娘，知书达理，美丽动人，与八阿哥您。 着实般配啊！啊，我跟八阿哥是相识多年的朋友，姚君姑娘，请你不要多想。我们家姚君可不是一般女子，对吧？请坐吧。哦，不了，南平姑娘，实不相瞒，我们这次前来是有要事相求。南平姑娘，你见多识广，这个你知道吗？ 这个粉末，我没有闻过，但是这张字符，我好像在哪儿见过。在哪儿见过？在城外三里郊外的一个地方，有两位算命先生，他们有这种字符。太好了，我们分头去找，一定能找到这种字符。嗯，到时候就能知道太子中毒的原因了。南平姑娘，你实在太厉害了，我就知道。 找你一定会有线索的。你我之间何须言谢？淑媛，我们走。哦，哎，多谢南平姑娘。哎，哎，姚军，那事不宜迟，我也先走了。姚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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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等等我。南平所说的算命先生有两处。 一处在东，一处在西。快来了！西边的较远一些。慢慢用啊。这样，我和姚军先赶往西边。客官，您的菜。东边，还麻烦您疏远去一趟。没问题。可是疏远姐姐一个人，会不会不太安全啊？放心吧，我此次前去就是去查一下符咒的下落，我行事自有分寸的。嗯。哎，来了，来，不好意思，来晚了。 舒媛姐姐，你一定要保重。嗯，我会保重，照顾好姚君。好。嗯，事不宜迟，咱们先出发吧。东边有一个算命先生。谢谢客官。哎，来，请您到这儿啊。 多多光顾，照顾小的生意啊！啊，四阿哥，你怎么来了？我从四方馆里面出来，看到你们几个人在一起，所以我就过来了。我们是在查二阿哥一案的线索。嗯，我陪你们吧。好。老板，银子放桌上了。好嘞，客官您慢走啊，下次光临。我们查到二阿哥身边的煎药小太监。 全家都被灭口了。嗯。有人吗？有人吗？谁？你在这等一下，我过去看看。嗯。有人吗？ 哎，你是谁啊？哦，我找跛脚大仙。找我师傅何事？是这样，家里最近有不干净的东西，我想找跛脚大仙给我画个符。哦，我师傅不在，要不施主等我师傅来了再过来可以吗？哦，哎，你是跛脚大仙的弟子，想必你也一定会画符，还烦请你帮我画一幅。 这，啊，好吧，来吧。我想
画这幅。 此符用于掩阵之术所用，并不能防邪呀。掩阵之术？啊？那你可识得这药粉？我看你。 并不是来要画符的吧？啊！我就是来画符的。哼，若是要来画符，怎么会有这种东西啊？你没事吧？我没事，赶紧问话吧。大仙饶命！大仙饶命！ 他问你什么，你就回答什么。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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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。那是什么药？有什么症状？这个叫五重蛊毒散，小剂量服用会使人疯癫，如果使用量过大，会使吐血不止，狂躁不安，致死亡。可有解药？有，小的这就去拿。快！ 你可知，跛脚大仙人在哪？师傅前阵子被一个贵人看中了，去他府上了。贵人？贵人是何人？贵人，这个师傅倒没有说，但是那个贵人给师傅好多金银财宝。想一想，这个人一定是非富即贵吧。 去，再把五重蛊毒散给我配一份来。哦，好，小的这就去。我想试试，他说的是不是真的。你要去哪儿？跪下。你是谁？为什么在这儿？为什么穿着宫中的太监服？我是来找跛脚大仙的。跛脚大仙？找他干嘛？你找跛脚大仙在门口鬼鬼祟祟的干什么？ 我要报仇！报仇？我就想知道，这跛脚大仙为何如此心狠手辣，竟杀我全家！杀你全家？说来听听。你可认识二阿哥身边煎药的近身太监？我不是。你把头抬起来。刚才他问你，认不认识？ 你为何急于辩解，说你不是？快点说！奴才就是给二阿哥煎药的小太监，所以，就是你毒害的太子。奴才家境贫困，又见二阿哥被废尸虫，一时糊涂，才帮他们害了二阿哥。你可知，毒害太子是弑君大罪？这跛脚大仙告诉我，这药只会使人疯癫，不会要命。可奴才见二阿哥的病越来越重。 心里害怕，才逃出宫中，未料却遭人追杀。跛脚大仙人在哪儿？我只知道他住在这里，其他的事我就不知道了。看来，这人是这个事情的一个主谋，我们算是抓住了。我们把他带回宫吧。好，解药。药配好了。你，跟我们走。是。 你，跟我们走。行了，这儿没你们的事儿了，都下去吧。殷让，若有什么三长两短，朕该如何向太额娘交代？皇上，太子福泽深厚，定会痊愈的。您切莫忧郁伤身呐。
儿臣参见皇阿玛。啊，应试来了。儿臣担心二弟故前来探望。好，好啊！你能够不计前嫌，重兄弟手足，朕倍感欣慰。起来说话吧。谢皇阿玛，别离开我，别离开我。 宁荣，宁淑媛，为了你，我可以不要太子。你在说什么胡话？我仅仅是命薄无故。宁荣，就是你！你再害宁淑媛，我杀了你！皇上，你干什么？把剑放下！求皇阿玛恕罪，宁荣已然是中了邪。宁荣，儿臣担心皇阿玛身体被他所伤。宁荣，快叫太医！太医！太医！ 微臣叩见皇上。哎呀，免礼免礼，快去看看。病情如何？回皇上，太子已病入膏肓，若不对症下药，太子恐怕……什么恐怕？给朕立刻去找对症之药。若有闪失，朕让你永远开口说不了恐怕去。是是是是，微臣这就去找。 应生，应生啊！皇阿玛，来，朕叫你过来，来，来，来。 太子到了，看着朕，朕只跟你说一遍，他可是你的亲弟弟，嗯，儿臣之错，下去吧。 医生，太子爷，太子爷。 太子爷，太子爷，你醒醒，你不要丢下小林子！太子爷，奴才见过执郡王，有劳。 在，你说说看，朕对这几位皇子的教育是不是很失败呀？皇上，奴才。
不知这话从何说起啊！从小，朕就教育他们手里懂剑，可朕每每想起那日大阿哥的举动，都令朕心寒。皇上，奴才以为大阿哥也是为了龙体安康。 朕心里不舒服，你先下去吧。这，你们二位与我同是宫女，打碎茶杯，你们却诬陷我。我告诉你，我也不是好惹的。我们和你可不一样，你这卑贱的下等宫女，茶杯就是你打碎的。你们二位诬陷我，可今日。 我被分配在换衣裙，喝茶水根本就不是我的任务。三阿哥前清宫求见，说是找到了太子的病因了。啊，朕忙完就去。阿什利，你不要离开朕。 朕不许你怎么说，朕不许你有事，朕不许。皇上，臣妾不能陪你了，你要好好照顾咱们的孩子。朕答应你，臣都答应你。何时立？何时立？你听着，朕现在册封皇二子胤禛为太子。 儿臣参见皇阿玛。 参见皇上。平身吧。谢皇阿玛。谢皇上。听说你已经找到太子的病因了。回皇阿玛，宁书媛查出二哥是中了五重蛊毒散，胤禛中毒。回皇上，婢女发现太子身边的金身太监失踪，所以一路追查下去，结果发现此人是受人指使，下毒于太子。此人现在正被关押在慎刑司。 那此人为何下毒害应仁？回皇上，这个太监应该是拿钱办事，幕后之人暂未查出。不过婢女认为，主谋定是宫中之人。好，你们二人继续查下去，一定要找到幕后的主使。是。皇阿玛，二哥确实是被灵仆所诬陷，而臣查到。 灵浦全家在灵浦处决后，均被流寇所杀。可是儿臣调查发现，那一带已经很久没有流寇了。灵浦只认二哥，许是因为家人遭到威胁，为保护家人，只有诬陷二哥。至于二哥为什么会出现在青楼，据原老鸨已经招认，二哥是在昏迷中被送往青楼的，老鸨因为贪图钱财，所以诬陷二哥。此人已被儿臣关在京兆府衙门。 听候皇阿玛发落。所说属实，儿臣句句属实。皇上，三阿哥擅擒御马，取御用公使涉路，不顾微臣的反对，并辱骂微臣，求皇上为微臣做主。皇上，三阿哥私闯禁地，把玩太子册宝，微臣阻拦，竟重惩微臣。 求皇上为臣做主啊！皇上，微臣发现三阿哥有拉拢朝中大臣，有结党之意，请皇上明察。皇阿玛，儿臣是被他们诬陷的，您要替我做主啊！皇上，孟光祖是三阿哥的人，
居然在没有任何文件证明的情况下，在各省畅通无阻，更以三阿哥的名义给地方督府大员馈赠礼品。三阿哥，难道这还不算有拉拢朝中大臣、有结党之意吗？ 大人过奖了，不知三位大人现在是否得空与我德月楼一聚啊？我想跟三位大人探讨一下这修身齐家、安邦定国之理。王爷请。请。京城这么大，我们到哪儿去找啊？ 不着急，二哥吃了解药，应该很快就可以好起来了。眼下最着急的，就是赶快找到这个幕后主使。我就是怕走漏了风声，万一这个跛脚大仙有个什么不测，这就成了无头战了。是啊，还是得需要赶快找到。嗯，跛脚大仙，有的是钱。 你南平凭什么拒绝我？跛脚大仙，什么玩意儿啊？切！嗯嗯，这……嗯，你是谁？跛脚大仙，哟，好漂亮一姑娘，来我们喝酒。你就是跛脚大仙？大胆！知道我是谁？我是直郡王府里的座上宾。 直郡王，嗯，罢了吧，走，喝一杯。啊，这位大仙，嗯，小女子实在是有眼不识泰山，不知您是直郡王府上的座上宾？走，喝一杯。不如我们送您回家吧。美女，喝酒。哎哎，大师，嗯，这个美女是花满楼刚来的头牌，待会儿让她陪你喝酒好吗？好，头牌走。 直郡王府去哪儿？直郡王府，头牌走。走。大师喜欢美女是吧？啊。美女，多多益善。好好好，多多益善呢。美女扶着您呢。我到了。哦。哎，大师。 前面有个美女，你抱她一下好吗？好。哎，来，扶好了啊。嗯。嗯。嗯。哇。美女。谁呀？来了来了，谁呀？ 我是你大爷，嘿，谁骂我啊？
谁大爷来了？谁骂我？谁大爷？大爷，哟哟，大仙儿啊！您怎么在这儿啊？来人呐！来人！快，抬进屋里去。没你们事儿了。好玩吗？青石粉黛一人渐渐变路人，安逸无声一色拂过了清晨。有缘吹敲宫门，谁人默默体温爱过一抹红尘。花舞成蝶，清白凋零我自认，一共无非错对在梦里失魂。只惜怎怪年轮独留一身，情恨自多几盆。一路人尘独守难敌世人，人心自问你爱我有几分。如若一生却终究白发，掩盖青丝辜负了眼神。怨天尤人无奈星辰，去留一道红痕。梦听幽深，绝口不提悔恨。虚度青春，看流年回响，水尽风轻，当时的我们一笑倾城。清白凋零我自认，地宫无非错对在梦里失魂。只惜怎怪年轮独留一身，情恨自多几盆。一目人尘俯首难敌世人，扪心自问你爱我有几分。如若一生却终究白发，掩盖青丝辜负了眼神。怨天尤人无奈心深，去留一道空门。宫廷幽深，绝口不提悔恨。青春看流年回响，水尽风轻，当时的我们一笑倾城。一目人生俯首难敌世人，扪心自问你爱我有几分。如若一生却终究白发，掩盖青丝辜负了眼神。怨天尤人无奈心深，去留一道空门。宫廷幽深，绝口不提悔恨。虚度青春看流年回响，水尽风轻，是的，我们一笑倾城。